Next， 呀，这冬天是真冷啊，把我车都冻成冰雕了，这下肯定是动不了了。但是我有招啊，嘿嘿，坐等明年开春。Next， 早上起来出摊，装的是白豆腐，到地方我一看，成冻豆腐了，真是喜出望外呀！冰箱都省了，吃冻豆腐的还挺多。转角，你不一定遇到爱，也许你会遇到我，我会对你高喊一句：嘿嘿，豆腐啊 ！Next， Next， 天气预报显示零下50度，大道上几乎一个人都没有，100米内看不到人。手都冻木了，10来秒啊就没了。这是我出去走了1公里，这冻碎了，前来棉裤都冻透了，这一宿了，就把凉快冻成这样。Next， 真漂亮！我生活20多年，还是第一次看这种情景。妈妈呀，零下42度啊！我的鼻涕都冻成一个冰雕了。Next， 哎呀，瞧你都出去走，带你看看更大眼界去。行，走吧。你知道啥叫破水成冰吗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为啥拿这个吗？煲汤。煲什么汤啊？等一会儿我给你演示一下破水成冰啊。OK，ready。这就是破水成冰。是的。等我也要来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走。Next， Next， 行，你接受寒风的洗礼吧。我感觉我的腿啊，冷吗？这个风吹到我的内裤了。太冷了，我的天！快！这个风真的很有穿透力。这个风刺到我的骨头里，人说吹到人家的骨头里了。我感觉有10000把刀在切我，在砍我。Next， Next， 哎，大哥，这不小老弟吗？这有热水吗？泡个面。哎，有，进来吧，进来吧，进来。行。先走了啊！你吃完再走吧，外边多冷。没事，我广东人。这漠河零下20多度。没事，我上外卖了，你先回去吧啊。那你慢点啊。哎，你走吧。你别笑。Next， 东西曾经说好不离风雨，如今却已没。Next， 朋友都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，因为冬天呢非常冷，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，非常的暖。Next， 我们东北都是在大街上卖冰棍儿的。Next， 鹅油跟鹅毛，就这样的，动手烧它不一会儿就不冷。开水，来，我拿的热油先试试。你们看这水都烫了，来这冰冰，搁这里不凉了，不热的。Next， 冻住了没有？快跑！哎呀妈呀！大着你哈气！你哈气！拿水去！啊！完了！啊，拿水去！快点！你不干掉吗？这吧？拿水去！哎呦，我拿火机吧！快点，冻我！操 ！Next， 当酒。Next， Next， Next，
不一样。哎，没事儿。Next. Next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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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我的天！大东北，你就这么包的，啥玩意儿不冻死啊？瞅瞅这猪。Next. Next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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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 club isn't the best place to find a lover, so the bar is where I... Next. Next. 这就是昨晚不关水管的原因，全冻了。大哥，你尝尝水，还不冻了。Next. 告诉你没啥事儿，别出门，别出门，就是不听。这下好了，直接给你冻成标本了。Next. 哎呀，快看太原的这天气！哎呦我去！我去。Next. 这个冬天都特别寒冷，我醒来，太阳已喝醉。Next. Next. 耗子，出门都没带脑袋，这一看就不是咱东北耗子。大冬天。Next. Next. Next. 变换，准备反复播放我的视频片。下小姐驾到，光速闪开，播放你那轰轰烈烈的配。Next. Next. 且牧羊犬都被冻成羊了，但唯一好地方就是成功混入内部。羊村投来的目光，明显杨洋都感觉到了这个内鬼。这嘴巴还真有点像，不敢相信自己的阳精。Next. Next. Next. Next.
Next， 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哟，人都差点要出手了，就踹哟。Next， 我这，你看。Next， 前面我刚冲完又到乌鲁木齐第一次来啊，没想到有这么冷，哎，疼死毛毛了，哎呦我的。Next， Next， 把钱交出来。别闹，你水枪怎么了？Next， Nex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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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冰，大牙透明。